今天带你们看看，大部队出发去赶海的这天，猜猜赶海途中又意外遇到了什么泼天的富贵？老子们们，今天楠楠非常荣幸啊！那康康，楠楠准备跟三胖俩出去赶海。三胖打个招呼跟老子们吧。哎呀，我太香了！哎，有三胖样，没有三胖的命啊！妈妈，带上咱们的卡式炉，上海边来个小烧烤啊！哦，这个场景，老子们是不是似曾相识？当初我说老太太干菜单专家了。妈妈，这个视频到现在已经1年多了呀，又1年了，姑娘。又过1年了，时间过得太快了。希望2025年啊，我的所有老姊妹们都能越来越好，家里人身体健康啊！像不像菜单专家？真香！你们在楠楠的视频里总说，楠楠，你3-2个人也叫大部队吗？对于岛里人来说哈，赶海能3-4个人结队的，真算上大部队了。岛上已经没有什么年轻主力军了。Lisa，开心吗？开心。三胖，开心吗？太开心了！那么看海岛现在多冷，看这边的小水湾冻的，嘎嘎硬，全是冰。小时候俺玩过这个冰花，看啊，1、2、3，哎呦啊，太好玩了！看，牛脸，你看老太太捡了个什么玩意儿？哎呀，捡到宝了！哎呀妈，还得是你有的眼力劲儿。咱瞅瞅，捡了个大桶，这个大桶哈。一会儿回到家哈，咱们腌个大酸菜。哎呀妈，棒棒结实啊！由于这个桶里面全是水哈，我们拿不动它，先让它在这儿暂歇一会儿。楠楠先去扒了生蚝。哎呦对，这边看没看到？已经有去扒了的了。Lisa， 快跑！有人扒了！咱瞅瞅 Lisa， 哎呦我嗷跑，就是红烟。没有，你看看那边全是烟。火速奔跑！哇塞，我看到了一只修狗，咱瞅瞅，哇，今天生蚝都不老少啊！哎呀妈呀，真有！你看看，你们哈天天都问楠楠的生蚝在哪捡的，就在这儿，看不看？人家分完栗子的哈，不要的这些生蚝壳全倒在这儿，俺们在里面捡漏就行。倒！哎呀，我发财了！哎呦，金钱的声音听没听到？我就看看今天还有没有人刷吧。赶海这个不叫大部队，满天的富贵也是轮到楠楠了啊！老太太，你赶快点，我给你占个位儿。现在哈都挨不上位儿了，刚刚。哎呀妈！哎呦，看看啊！哎呦，有没有？哎呀，你怎么搞的？怎么捡溜干净？你看不看下面？妈妈，我扒了个大的。哎呀妈，这个大，里面还是有货。妈，看，就一个，有货。是不是？哎，你看，这个分栗子的时候，这大栗子哈，被他们敲碎了。不是了。咱就是学的，真是有命！不知道今天分栗子，先来赶个小海，结果还掏到。这一摊还没扒拉完哈，下一摊又来了。咱瞅瞅，生蚝赛就是这么来的啊！你看这帮人，哎呦我呼一杆子！俺们在这边扒拉啊，这边三胖给俺们放哨，来车了，给俺们一声啊！往里一喊就没有车了。这个视频不能老发。以前我天天扒拉那么老多啊，现在他们捡海蛎的忒干净，简直是没扒拉出来几个。哎，这是一个。Lisa 腿脚挺好用的，你看看那盘儿，就是哇，这是妈，刚吃老大，小板装的挺肥呀。对，你看一会儿跟老太太捡不少。加油！三胖他们也不听指挥，现在哪儿逃了，不用喊跑，全都跑了。哎呀，太有意思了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和天的富贵，这才是真正的生蚝赛呢！哎呀妈，妈，这个大，挺刺儿，挺肥，妈，一把，快，
你看这么一会儿，我跟老太太扒这么老些，你就听声音你就知道里面有没有，你听空空的声音里面有没有。妈，有，你看这多大。咱虽然实力不行，但是扒了剩好这块的运气，男人没服过谁，这么热的，你看看大家子，捡不少的，看看一筐来了10份8分钟吧。再看看这边的战绩啊，每个银筐里捡还都不老少。像这个海狸的，看没看到它的孪生兄弟有点毛病，我准备留一个，一摔把壳摔掉，咱留点肉。你看大生蚝。挺大吧？你们就看看海岛上这些女人，你不论多大岁数，能不能干吧？我就问呐，Lisa，这把干过瘾了吗？天天就爱干这个好。哎呀妈，还得是你，你看看，你又扒了个大的，又一个，这边又一个，哎呀妈！妈妈，这是你刨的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我这些捡半筐还给我乐够呛。你往这边看，你看老太太这儿多少？哎呦妈，太厉害了啊！你跑哪去了，Lisa？上那边去捡了，捡了些小卡乐米，不过也不错。你瞅瞅，干净呗，还是洗的。Lisa 又捡了一朵，我来了。哎呦我，看看这，实时给你们汇报一下战况。老太太已经扒完一筐了，准备扒第二筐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看看，啊，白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Lisa 捡完这个海狸的，开始捡鱼了。这个沙滩上哈，现在满海滩全是这样的鱼。这里面怎么有这么老些的死鱼啊？我的天哪！这边全是啊！这边全是啊！往这走过来，看见全都是。没有，这是怎么回事儿？海滩上这么多这个死鱼，你看，都挺大的。大鱼怎么都上来都死了？我的天哪！满沙滩全是呢，看看这边还有2个海帽子在这站岗呢，他们也不像了。哎呦，一个个精神抖擞的。小可爱，你过来是为了露个镜吗？咱猜猜这个是好的是坏的？我感觉是个活的。妈，它真是一个活的大刺。咱瞅瞅，100收获。这边还有捡这老筐的，来进活的老姊妹们，纯粹来进活的。大哥拿了2筐，又背了1网兜。大哥在那个方向是掏到了。咱们都瞅瞅，这一片沙滩上啊，有在这儿刨生蚝的，那一片是老太太在那儿刨。哎呀妈，整个沙滩全在那儿扒拉生蚝的。俺家老太太永远是守在最后一个战线的人，不把所有的人熬走，她是不能走。赶海高手，真是高手。咱看看老太太捡了多少，一共拿了3个筐，2筐全是老太太捡的。姐们，回家之前啊，把今天的3筐全部给洗干净。Lisa，今天捡的过瘾吗？过瘾呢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拿了3个家伙事老姊妹们啊，全部爆满。咱瞅瞅，真是来进货的。老太太，劳动人民最光荣啊！哎呦我，裴总，这个水涨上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走，Lisa，那看看今天，哎呦妈，全部包筐包桶啊！网包他们都拿好几个大网包来解溜满。妈妈，天天来进货好吗？好。哎呦，咱瞅瞅，今天算不算满载而归呀？满载而归。Nice.